本节目由 White Car 视频原创制作。大家都知道，车子也算是一种身份和地位的象征了。很多人都为自己有辆豪车而感到自豪。不过，有位豪车车主，虽然他有价值3000多万的跑车，但是他却怎么也开心不起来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这其中的缘由吧。这位车主买的车是帕加尼 Zolder 2，这款车的外观十分拉风，车前脸的大嘴式进气口设计配合车子的轮毂，看起来很是霸气。车子流线型的线条和夸张的尾翼造型，也让它看起来非常的与众不同。这辆车在外形上只能用两个字来形容，那就是完美。不过这辆车的外形堪称完美的车，却让车主在上完牌照之后乐不起来了。大家都知道，跑车和普通的车子不一样的是，跑车并没有专门留出一块地方给我们上牌照，要想给车子上牌照就只能自己找地方，用螺丝钉把牌照固定上去。要知道，豪车的价值是很高的，就算稍微刮蹭到一点也会让车主心疼不已。而给车子上牌照是需要在车上钻孔的，而且最关键的是，本来很拉风的辆车上完牌照之后却看起来不伦不类的，这对车主而言真的是很扎心的一种行为了。可是没办法，车子要想上路就必须上牌照，比起不能合法驾驶而言，上牌照这件事儿也不算什么了。